美国劳工部10月8日发布数据称，美国9月非农部门新增就业岗位19.4万个，失业率从8月的5.2%降至4.8%。经济学家分析，就业增长人数的放缓是由于股市强劲和创纪录的房价上涨推动了家庭财富的增长。很大一部分退出劳动力市场的人已经退休，同时自雇的人也有所增加。经济学家还认为，劳动力市场和经济仍然受到新冠疫情造成的工人和原材料短缺的制约，就业增长人数的减少可能会影响原本由经济学家预测的美国今年第三季度的经济增长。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当日表示，需要一份相当不错的就业报告才能让美联储减少大规模债券购买的计划。10月8日，加州州长纽森签署了一项新冠疫情恢复计划，旨在帮助加州的酒吧和餐馆使他们能够保持开放。纽森在奥克兰一家餐馆签署了参议院第314号法案，该法案为拥有临时扩建场所的企业提供1年的宽限期，以申请永久扩建。酒吧和餐馆老板说，这些空间提供的户外餐饮让他们有机会度过最严重的疫情。州长还强调了他的加州复出计划，该计划支持受大流行影响最严重的小企业。该计划包括一项40亿美元的投资，用于创建全美最大的小企业救济赠款计划，为获得薪资保护计划贷款的小企业提供62亿美元的税收减免，以及对受到严重影响的企业的大流行监管救济和执照更新费减免。阿富汗北部昆都兹市的一座什叶派清真寺10月8日发生致命爆炸，造成至少46人死亡，140多人受伤。当时这座清真寺正在进行周五的祈祷，因此有大量民众遭到波及。据路透社报道，伊斯兰国声称对此次清真寺自杀式攻击负责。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今天通过发言人发表声明，对该事件予以强烈谴责。诺贝尔委员会10月8日将和平奖授予了2名记者，以肯定他们为追究问责强权所做出的不懈努力。这2名记者是菲律宾的玛利亚·雷萨和俄罗斯的德米特里·穆拉托夫。因他们为言论自由而勇敢斗争，而言论自由是民主和持久和平的前提条件而受到表彰。委员会指出，他们是所有记者的代表，在一个民主和新闻自由面临日益不利条件的世界里，他们为这一理想挺身而出。10月8日，针对中国食品外卖巨头美团的反垄断调查，中国市场监管总局宣布责令美团停止违法行为，全额退还独家合作保证金12.89亿元人民币，并处以其2020年中国境内销售额1147.48亿元3%的罚款，即34.42亿元。今年4月，市场监管总局依据反垄断法对美团在中国境内网络餐饮外卖平台服务市场滥用市场支配地位行为立案调查。对于最新处罚，美团回应表示将全面深入自查整改，杜绝二选一。根据中国官方此前报告，二选一具体指的是平台利用优势地位和商家对其的依赖性，采取不正当手段强迫经营者在平台间二选一。